出去，我有张相片给你看，你敢要看？是啥物相片啊？叫你无关系啦，叫我礼拜吧，紧。哎，你莫紧，我家己会行。林小姐，真实的啦，阮丽玲都较紧仔想，请你莫紧怪。我袂啦，郭太太，我先来去。 房间抹得了袂歹，感觉足温暖嘛，足有气氛的。你闹啥呗？卡电话给我，搁无够，搁亲门大号来到阮家。嘘，我知影你无欢喜看到我啊，我才会摕着我的物件，我就会当考虑暂时卖出现伫你的面头前。无你会暂时是偌久啊？三礼拜还是三天？我就知影你这个人真袂挽救啦。 就算我把规个高薪企业都寄俾文家，都偷摕互你，你嘛是共款袂死心啦！我拜托你好无？你莫安尼较好心的啦！你莫甲我逼死啦！你若要死就去死啊！莫只是讲讲尔，你想要吓甲啥？你怕我？我若吓甲着，我惊我会将你甲定居的见晓来讲出来。你想讲赶紧甲物件摕互我，若无太快是你。 好啦，我先转去，等你的好消息。啊，不过你较细腻哦，莫惊着你巴肚内紧啊。李姐，你较紧的啦，你若是搁找无底片，我真正都活袂落去啊。 这么歹看，无啦，可能是今仔日公司开会，开了较久，较忝啦。啊，你毋是陪董事长去应酬，安那遐早就转来啊？伊毋是取消，所以我提早转来啊。你敢那足忝的？可能是最近公司的代志较济啊，所以较忝啦。我嘛足忝的。 我先来休息。嗯。二伯，爸，你找我有代志啊？文斌，这公司报表你敢有看过？有啦，我有看过，所以我赶紧叫秘书。 送过来，互你看者。为什么公司最近这侪案件拢互江西企业抢去？爸，这我嘛无清楚啦。啊，不过我已经叫博勋去查。嗯，博勋来了以后，确实是替公司做了袂少案件。也毋过最近，敢若互江西企业处处抢先咱一步，这个问题到底是出伫倒位？爸，你是怀疑博勋？ 老社公司的机密，哼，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。我既然相信伊，我就袂认为伊会安尼做。文斌，公司内底
除了柏勋以外，敢阁有像这样只的机密？爸，我去查查。哦，文斌，柏勋进入来公司，直接就做业务经理。所以我烦恼有人会对伊不满，无得开的万分公司。所以这件代志，你甲查好清楚。无将所有案件，你甲柏勋先参详好，莫泄落来，也莫留伫电脑内底。 我知影，我出来办。哦，文斌，哇，你最近家庭安怎？伊是不是应该有心啊？爸，才一个月尔，哎，较打拼的啦，爸爸已经等袂赴啊。加油啦，爸爸已经开始伫布置我子孙的房间了呢。 你答应我的代志，你敢要会记哩？当然嘛会记诶！你讲只要我真正诶，至于摕到相片甲底片了后，就爱紧甲文斌离婚啊！你放心，我一定讲会到做到。安尼是虾米时阵？真紧啊！真紧是虾米时阵？你唔相信我？我确实唔相信。李志，丽丽，你是我诶小妹。 你心内里的想啥，我想我应该是比任何人拢搁较清楚。之前唔管我安怎求你，安怎甲你讲，你拢唔肯甲我相认。你哪有可能突然间会对我遐尔好，搁买物件送我，搁叫大姐出面？其实你上主要的目的，就是希望我替你把这底片甲相片找出来，对无？你哪安尼讲啊？我是真正承认讲我唔对啊。那你我问你。 你答应我的代志，你敢真正做会到？丽莲，你过去高价，上主要为的就是高价的财产。起码你钱都还袂摕到，你敢真正会甘愿甲郭文斌离婚？其实我一开始我就知影你在骗我，啊，不过我知影这件代志真严重，而且我嘛唔甘看到你互小孩利用。 可以控制，所以唔管安怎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替你把物件找出来。即摆物件你已经摕到手啊，丽丽，我真正希望你好好想看卖咧。钱虽然是真重要，啊，不过绝对比袂过真心。你即摆有像你这样好的大伯囡仔，你爱你，你照顾你，你应该感觉真幸福，真知足才对啊。 我真正无希望看到你利用婚姻去得到高价不义之财，那是高价欠咱的呢，哪会当讲是不义之财？李志，当初若不是高叔先甲妈相撮走，咱三个姊妹啊，嘛要过到遮尔艰苦，遮尔委屈。我即摆只是甲我应该得到钱，摕倒转来啦。我无另外的做甚物唔对。啊，不过你有想过无？万一你若是予高价人发现你甲俊宇的代志？ 那你的人才良心，连俊宇拢让你拖落水呢？你放心，我会真细腻，我绝对袂让林秀霞搁去找着我的空棒。丽丽，纸是包袂得火的。就算讲林秀霞伊无发现，高家人因早晚嘛会发现你甲俊宇的婚外情啊？袂，绝对袂。你唔通把代志想到遐尔简单，唔是我把代志想到遮尔简单，是高家人对我根本一点仔都无关心呐。 就算我规暝拢无转去，伊嘛拢袂发现。安尼，伊哪会知影我甲俊宇的代志？哪呢？伊敢拢无关心你？哼！伊敢若关心高家的人，还佫有大姊。我伫咧伊个眼内，甚物拢毋是。爹爹，无要紧啊。为着钱，为着我甲俊宇的将来，我受搁较侪委屈拢袂要紧。 当我摕到高价的钱，我要把我所受的委屈连本带利讨倒转来。爹爹，你安尼做敢好？你敢有想清楚？李志，咱细汉的时阵会过到这么艰苦，拢是高价造成的。我要摕高价的钱来弥补。
和咱三个姊妹啊，从此以后拢有好日子通过。俊宇，你看，二姐已经把我偷摕着相片甲底片啊。二姐敢有怪你？代志都已经发生啊，伊是甲我念两句啊啦，爱甲我骂你。伫公司啊，伊无方便讲遮个啦。也毋过，伊平时无啥好看。莫猜伊啦，物件都已经摕着啊。哎，等下。我看林秀霞以后是要提前来威胁咱，以后拢无这个代志啊。我今日去百货公司吼，买领大要送你呢，你看。啊，这不是同款的领大，准备两条是吧？你看，有介意无？啊，另外一条嘞，要送文玲的。莫食醋啦，你嘛知影。我敢那介意你啊！啊，不过我甲文斌是有名无实的翁仔某，加减嘛爱甲应付一下啦。好啦，我知啦，莫再讲。再给我看。你看你啦，大人大正啊，隔一领大就袂晓。我就是袂晓隔领大，所以啊，我才希望你会当陪在我身躯边，听我听我讲。大猪头，啊！你当时这么巧啊，学会晓对查某囡仔讲好听话。人拢是会大汉的啊，总袂当一世人做大猪头。以后只要等我第个家得到真侪钱，我就陪在你的身躯边，帮你干领大，帮你捂衫，做你希望我做的代志。喂，啊，是林秀霞。物件我已经摕到啊啦，你第一工是去下楼卡等我，我随到。你搁摕去啥？是我找伊啦。底片拢已经摕到啊，莫搁去你阿姨啊。我知影啦。我陪你。唔免啦，你帮我把遐物件放在车顶等我，我暗时再去找你去，吼。丽丽。等我的电话哦。常常跟你换所在，你要是感觉讲第一工是去个楼卡较无方便，唯有你手内物件换什么所在都不要紧啊。物件嘞，莫伫个外口摕啦，还是去恁家较安全啊。安尼嘛好，行。你唔要请我啉啥？你想要啉啥？我想要啉酒。你想要啉就请啉。我要去看我的文件。你的灵魂是多。
你莫把我当作去鬼人。你也会惊哦，我就是讲你唔知影什么叫做惊呢。林秀霞，我就是要让你知影讲，予人威胁是甚么款的感觉。婷婷，你哪敢安尼对待我了？哼，坦白甲你讲啦，相片甲底片我拢已经摕着。 这是不可能的，我无相信，唔相信哦，我拢已经甲相片底片拢烧掉，你还讲唔相信？我警告你哦，你若是搁敢去找高文斌，甲伊讲我甲坠鱼的代志，无人会相信你。你若是搁敢变鬼，我绝对袂放你走。 安怎想？我嘛唔知影，最近就感觉胃灼灼，想要吐啊。来来来，玉姐，哎，敢会是病囝？你的意思是我有心啊？是啊。免哪会啦？哪会袂？我当初我带来有恁的时阵吼，我嘛是安尼，逐摆拢病囝，病甲少艰苦的啦。玲玲啊。 阿妈问你，即几工你人会感觉讲无啥爽快无？小可啊啦，啥物哩小可啊啦？来，我带你来病院。啊，唔免阿妈，卡孙若是要去病院，我家己去就好啊啦，唔免你陪啦。是安怎？啊，但即种代志我家己去就好啊啦。啊，为着我小弟要去买物件，你免陪我啦哈。啊，丽玲啊，啊你家己就较细腻哦。我知影啦。 较注意哦。好啦，哎，丽玲有心啊啦。什么？丽玲有心啊？谢天谢地。啊，是。哎，你哪会回一个人去做检查嘞？你应该陪去啊。嗯，好，好啦，我会告文斌讲这个好消息。嗯，好。 文斌，你来拄啊好，我甲你讲一个好消息，丽玲有心啊！你是嘛讲啥？丽玲有心啊啦，你要做爸爸啦！就伫迄暗，敢袂才拄好，伊竟然有心啊！文斌，你是安怎？听讲丽玲有心，你是欢喜甲戆起来哦？ 好啊，丽玲有心是好代志，希望你头一天生查甫，安尼就会当互咱高甲传香火啊。爸，好啦，有啥物代志，咱咱再讲。你紧转，丽玲拄仔去做检查，有啥物情形，你随时通知我，知影无？爸，这公文，公司我阁有代志要处理。 好啦，公司的代志要恁查，你紧转去，莫互我烦恼啦，紧去啦。我会当抱紧孙啊。丽玲，阿姨，丽玲来。丽玲，阿丽玲去做检查，已经有信啊呢。文斌啊，恭喜你，你已经做爸爸。 丽玲这么紧就有心啊！文斌啊，你是安怎啦？啊，无啦，阿姨无啥啦。阿丽玲有心哦，爸爸就欢喜啊。伊讲哦，伊真紧就做阿公啊。唔，哪伊欢喜，我嘛就欢喜。文斌啊，从今以后你都要好好疼惜丽玲哦。丽玲，文斌，你太伫厝诶。丽玲，我问你，听讲你有心啊？ 是啊，我有心啊！我头头去检查的时阵，医生确定讲我已经有心啊。丽玲啊，
恭喜你哦，妈，我嘛要恭喜你啊！你起码是内妈兼外妈呢，那呢你以后爱好好疼惜我哦。啊，搁有啦，囡仔若生出来，我啥物拢袂晓哦，你爱甲我倒抓哦。那是当然的，当然的啦。月亮，你家己身体爱注意哦，我来上班了。哎，文斌，你安尼就要走哦？哎，那无咧？我阿你陪我去庆祝一下，去买一挂洗衫给我，顺便搁去买一挂囡仔要用的物件。月亮啊，即卖是上班时间啦，搁再讲，啊是查甫查某嘛唔知影，是要安怎买囡仔用的物件咧？唔管是查甫查某的啊，哎，囡仔眠床总是爱买啊，对不？对对对。无管是查甫的查某，囡仔的物件拢会用的买啊。哎，啊，才一个月，还阁早啦。哎，啥物还阁早？恁爸爸咧计划讲要将客房吼改做囡仔的房间啦，过两工吼叫人来装潢啊啦。咁需要才赶紧啊。斌，这是顾家的子孙呢，唔管啦，我爱你陪我去庆祝一下，行，行啦。太顺利哦。多谢你拨工见我。李小姐，阮公司即马大部分代志拢交予文斌伫处理，你若有公司上的代志，你应该爱去找伊啊。拄则我伫电话中已经讲过啊，这件代志若是交予文斌处理，较无好啦，所以我才会来，真实的。哦，是啥物代志真重要？这是我拄则伫保险箱摕出来的机密文件，请董事长看卖啊。董事长，你上好有心理准备，内底的物件无啥好看。哦。相片，你应该问你的新妇，是安怎甲别个查甫人伫个饭店约会？林小姐，除了你以外，敢阁有谁知影这个代志？虽然高新甲江氏伫个商场是死对头，啊，不过文斌是我的好朋友，为着伊的面子，我嘛无希望这件代志予别人知影，所以我一直甲这藏伫个保险箱内底。你为什么到这摆才提这相片来？你是想要提啥？我已经讲过啊，我是文斌的朋友，我看到伊和伊的某反背，我为伊感觉足无价值的。我嘛考虑真久才决定，就这件代志交董事长处理。可是董事长，你若怀疑我的动机，就当作啥物拢无发生过。等一下，这相片是当时翕的。这是两个月前的代志。文斌甲丽玲，自迄天到今嘛，算起来才过后诶，这哇，真是嘞，我无应该怀疑你。袂啦，董事长，你的身体敢若毋是真好，其实我无应该摕相片互你看。阮国家绝对袂使有即款袂见效的代志。你做了无唔对，感谢你对文斌的关心。这件代志我会去处理。那呢，我先来走啊。顺行。
请问，这份文件你先看一下。稍等下啦。这份文件真重要哦。你叫是，你把底片啊相片摕走，想袂到我阁留一份邮票。小华，你收过分啊！你变我皮包，请我房间，你安尼做就袂过分。我知我安尼做是唔对的，啊，不过你嘛无应该用这相片去威胁丽玲，叫伊去高雄企业替你偷摕商业机密。你安尼做，真正是足卑鄙的。我卑鄙，那恁丽玲呢？已经嫁给郭文斌，是安怎要甲顶住伊哥哥弟？这是伊家己做得来的，袂通怪我。你免找借口啊！今仔日连不管怎讲，拢是我的小妹。就算伊在外口做啥物袂见你情的代志，嘛轮袂到你去教训伊，嘛轮袂到你替伊暗藏事实。安怎？想要敲电话给丽玲啊？丽夫啊！去给你的金孙，我甲文斌的宝贝买真侪衫呢，你看有够水无？我阁有甲大家买真侪礼物哦，啊，我有买衫买予你穿呢。妈嘞，那无滴啊？我叫伊出去买物件。爸，你若是需要什么物件，还是想要食啥，你拢会叫我去买啊。你给我这做新妇的，有迄个机会来表现我的友好啊！我想要跟你单独讲一挂代志，所以我无希望伊伫边啊。是甚物代志这么重要啊？我问你，你是为什么要嫁入来高家做新妇？我会嫁入来高家，当然是因为我爱文斌啊。你若有真心爱文斌，哪会呢丁俊宇呢？爸，你哪会来问啊？你是不是在外口听到什么？我问你，你跟丁俊宇到底是什么关系？爸，你唔通听外口人乌白讲话啦！我跟俊宇是以前就熟识，无唔对，啊，不过我今摆跟伊见面，拢是因为大姐跟二姐的关系啊。我已经开嘴问你。你为什么唔肯对我坦白？爸，我甲丁俊宇真正是普通朋友尔啦。普通朋友？这叫普通朋友？你今麦给我什么话好讲？爸，你哪有这个相片啊？你好大胆！你诬告文斌，私底下甲丁俊宇偷来暗器，你甲这个无正常的关系到底有外国？你讲啊！你是不爱讲是？还是你咧叫我甲文斌讲，你这是袂正常的代志？爸，是的啦，请你原谅我啦，我已经是因为。我甲文斌冤家，我心情不好，我才会倒去啉烧酒。我啉烧酒醉，唔知会发生这款代志。我嘛感觉真后悔，感觉真见笑。你若感觉见笑，感觉后悔，你为什么到这么搁在骗我？阮高家有你这款无守妇的媳妇，实在是甘愿不应。爸，是的啦，爸，请你原谅我啦。就这，我以后绝对不敢。我袂阁甲丁俊宇见面啊啦，爸，请你原谅我好无？请你看者，我巴肚内有囡仔，你莫阁生气啊，莫怪我好无，爸？行，囡仔，你阁敢讲囡仔？你巴肚内底的囡仔根本就不是文斌的。是啊，我巴肚内囡仔是文斌的。我已经去病院检查过啊！好，我若无证据，绝对袂冤枉你。我已经亲身去过迄间病，
问过遐医生，照这个时间算起来，你已经有心两个活岁，这个囡仔根本就不是文斌的。你调查我，我是你的媳妇呢，你哪会安尼做？你嫁给文斌，佮甲别人有囡仔，你根本就是要来骗我国家的财产。爸，对不起，我国家无你这款歹女的。无受妇道的媳妇，我要叫文斌马上给你认。爸，爸，爸，你心脏没发作是吗？你别来了，我去给你加油啊！爸，爸，是不是这款？爸，我帮你开了。你干么事？你那是死啊！国家都无人知影，我该做伊的代志。你爸爸，你这么照顾我，我是不是应该来救你？你已经知影我跟俊宇的代志啊，伊若无死，死的就是我，我要安怎？我到底是要安怎？就给那一几条，敢会发生什么大事事？素心，素心啊，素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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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是安怎？起来，起来，素心啊，你是安怎了？你敢怎？你莫讲话，你上恁来，我老恁退休后哩。素心，赶紧来吼，我等你来。素心，我要来啊！素心，你要来啊！素心，素心。大道，四大英雄，请你赶紧派救护车来。素心，素心，你加油啊！
加油，加油啊！子欣，你不应该死，你不应该死。苏欣，你不要帮我自己一个人，你不要死，救人哦，救人！我爸爸怎么安怎啊？不必。好了，阿姨，别哭了。你讲啊，我爸爸怎么安怎啊？啊，阿姨。你慢点啊，杰森啊，我爸爸到底是安怎？你给我讲清楚哦。我嘛不知影，我出去买物件回来时阵，就看伊躲在客厅，我真心不知发生什么代志。你不知影，我才不知你走出来要做啥。是啊，阿姨嘛足艰苦的，你莫安尼啦，阿姨，阿姐啦，好了，莫哭，莫哭。阮已经尽力啊，国当处长若较早送过来，恐惊阁有希望。医生，我爸爸情形到底是安怎？你着讲我清楚。国当处长已经在八点四十分过身去啊，请您再来。玲玲，你是安怎？发生什么代志啊？这么着急给我找出来？玲玲这么久才来啦。哎呦，什么代志会当用电话讲啊？你唔知影，头拄我甲阮当村长伫食饭，你一通电话我就随挂来。迄个人小孩就一直甲我看呢，敢若我要去做甚物歹代志共款啊！对，就是伊，就是林小孩。是安怎？俊，
敢不是把所有底片跟相片拢给烧掉啊？哪敢有这相片嘞？是文斌爸爸给我的啦。讲什么？郭书生给你的？哪会安尼啦？郭书生哪会有这的相片嘞？一定是林秀霞在变鬼。是讲林秀霞还佮有其他的底片？无唔对。咱的代志已经互阿贤啊，要安怎啦？你听我讲，代志既然已经变到安尼啊，你今仔跟文斌离婚，我随娶你。哎呀，代志不是你想的这么简单呐！我代志是安怎啦？你紧讲啊，你莫一直哭，你甲我讲啊。文斌爸爸提相片来骂我。伊佫讲，伊佫讲，伊想要搬倒来的囡仔，毋是文斌的啦。你甲代志拢讲明啊，安尼上好啦。好啥啦？你都毋知影，顾家的人已经咧准备囡仔的房间，买出侪囡仔的物件。现在已经知影代志的真相，伊安怎？伊怕你。也是玛丽啊！不是，拢不是啦。文斌爸爸看到相片了，心脏病发作啊！是安尼，你有紧去医照无？我唔敢，我惊讲我若是叫救护车来，我都害啊啦！我足紧张的，我都摕相片照出来啊！我唔知紧打电话找你出来，叫你紧甲我想一下办法啦。